来，稍等一下哈，等一下 SK 老师会开他的 PPT。OK，好，你 OK，OK。看我哈，好，谢谢，不好意思，因为技术上出现了一些状况，所以我已经开了，好，我就直截了当，感恩大家又花你们的宝贵时间来听这个分享，这个是我们进入了第95场的这个分享，然后我就简单的介绍我自己，我叫 SK Dan，然后现在我很占据叫做全人发展。因为早前我们在这2年里面都是在不断的讲健康是种子，叫 SEEDS，就是很多的种子类的方式的健康。但是今天我慢慢的转移进入了一个全人的，就是包括了不只是针对性，我们讲健康，我们也讲提示一下我们的脑袋、我们的心智，包括我们的那个亲子关系啊，包括也是讲长者怎么样去启动脑袋。所以很侥幸的就是在上个月我们有做了第一次线下跟大家会面来学这个怎么样做我的那个游戏卡叫 Cuban Plus 啊，我也相信很多人有一些回馈呢，就比较正面的。当然我没有讲它完全负面，最主要的话我早前有说过了，我的出发点在做这个教育的时候，我很强调呢，就是我给个人的保证，我的东西一定有效果。如果你不满意，你可以退款。当然我相信有一些人可能讲，哎，不好意思，因为老师花了这样多精神，这不重点，重点呢就是我要你们真正的得益。我的那个分享，然后我的教学，所以希望有机会的话呢，等一下在 Q&A 里面有一些人有网上线上呢有做曾经享受过的学习过的，都可以来跟我们做一一的分享。最主要的是鼓励大家怎样去学习。等一下我后续呢也会做一些宣布呢，我近期在9月16号会做一些师资培训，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我也欢迎你们来做，这个简单的一个参与，没有收费的，是完全免费的。但是一定要跟我们的群组里面跟我们注册，等一下我再深入的宣布。好，讲回我这个个人呢，为什么做全人发展呢？最主要的就是我一直从1991年已经有这个使命，就是我要参与教学培训。当然后来发现到培训最重要呢，不是从大人开始，而是从小小的朋友开始，也就是说从婴儿，甚至呢在我们讲的胎教开始。所以我就慢慢一直不断的延伸。去做到一个叫全人，就是基本上要有健康，也要怎样去开发我们的脑袋，最终呢，怎样照顾我们的地球妈妈。当然，前提是照顾地球妈妈之前，要先自己先做好个人自己的这个所谓的岗位。OK，为了让你明白什么叫做全人开全脑开发，我通常会自我介绍，SK 呢就等于10个睾丸。OK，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让你容易记得我的名字。昨天我在一个小学里面做一个叫做环保的分享，是一个学校有1000多个人，我就跟他讲哦，小朋友们，你叫什么叫苏格嘎教吗？有些会，有些不会，就是苏格嘎教呢，就是我喜欢打扰他们，又喜欢跟他们玩。OK，如果是做环保的话，我会叫我自己叫三八 King，我就告诉他，不是因为我要看低我自己，而是我的目的很清晰的，就是要你记得我的名字。好，从众这边呢，我也告诉他，虽然我做的每一个分享，尤其今天我讲的呼吸。它只是占了一个很小的部位，最主要的话呢，希望有机会再服务你们，可以跟你们会面，深入的个人每一个了解，更深入了解怎么样，不只是知道讲呼吸，甚至来可以用你的呼吸来减压，用呼吸来减肥，以此类推。好，所以这边我要先强调的话，我要教你的方法，哎，其实很简单的，就是说生活本来就是很简单，但是做起来真的是一点不容易。那为什么这样讲呢？我们的政府都鼓吹。为了减少政府的负担，不想开太多医院，不想有太多的药物来贡献给我们的马来西亚公民，所以鼓励大家要积极的去运动。Okay? 运动坦白讲很简单，只要你每天可以步走，就是走路6500步就够了。6500步大概是等于走1个小时。这样，请问大家，我们都知道很简单的，不过你可以真的很容易的投资一个60分钟去走6500步吗？讲起来是好像很容易，很简单，但是真的一点都不容易。好，当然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我们就在讲这个，你会呼吸吗？好，就好像阿 Ken 讲了吗？呼吸是每一个人一定会做的。从婴儿一出生的时候，就妈妈的胎儿出来的时候，我们已经会呼吸了。但是我要先澄清，baby 的呼吸本来是正常的，只是他们已经拥抱在爸爸的怀抱里面，或者是妈妈的怀抱里面。
或者是公公婆婆，甚至在保姆的身上的时候，突然间因为婴儿是跟着大人模拟的，就是 copycat，最终的话，他会发现到，诶，怎么我的呼吸跟爸爸妈妈的呼吸，跟公公婆婆的呼吸，就是我最爱的人，我最崇拜的人，因为我们是他们的将军，他是病逝，他没有思考功能的，他只会模拟。久而久之呢，他本来呼吸正常的话，慢慢演变成不正常。为什么会不正常？因为在学校里面，我们已经被教育呼吸是要用肺部呼吸的。OK，正确来讲，肺本来自己就自动操作的，但是我们要想办法让我们的肺功能大幅的提升。为什么呼吸这样重要？如果听过我讲过的分享，我很强调中国人讲的风水，风水每个人讲哦，风水很好，就是磁场很好。磁场很好呢，就是自己的能量，周围的环境很正念、很正面，而且很高磁场、很高能量。所以因此呢，大家知道风水在我们的健康的理念来讲呢，或者以大自然的观点来讲呢，就是我们的风一定要很顺畅，就是空气流通很重要。像你身体的空气，当然空气怎样输送呢，是靠我们的血液。我吸了一口气进去我的肺，肺一定要把它转移变成我们的养分子。哦，不是空气啊，是养分子从血管从血液里面送到我们的细胞和器官。这样我们要很在乎的就是，到底我的血有带足够的氧气给我全身吗？如果你真正了解的话，世界卫生组织已经宣布了的，超过60%的地球人呼吸不良，也是不懂怎样呼吸。但是偏偏呼吸对大脑来讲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为什么这样讲呢？我们的大脑虽然只是占了一个三磅。或者是1.67公斤，我再重复哦，以磅数来讲，我们的脑袋的重量只有三磅罢了的。但是如果你真正了解，转移去公斤就是1.67公斤，只是占了我们身体2%的重量。但是我吸的每一口气进去我的鼻腔，经过我的喉管，进去我的肺，它要我们的脑袋要用的是占了20到25%的容量。也就是说，不管你说什么实话。你做什么的好，我们要记得，首先呢要先照顾我的脑袋，呼吸一定要正确。但可悲的就是有60%的地球人呼吸方法是错的。好，不清楚的话，我就给你看这个图片。每一个人都知道，我们的肺是有一个叫肺叶，上面是尖的，下面是宽的。OK，而且最正确来讲，为什么60%的呼吸有挑战呢？就是因为我们只是专注于用腹部呼吸，就是我们停休呼吸。我们只是让我们上部分的肺叶40%在操作，剩下的60%是没有正式用对的方法给它操作，而因为一个问题罢了，地心吸力啊，我再重复啊，地心吸力，地心吸力呢就把这些肮脏东西，因为没有把它排出去的时候，就把那些毒素，把我们所谓的痰，把我们所讲的什么颜色五颜六色都有，就是黄色啦、青色啦、黑色啦、白色啦，都留在我们的肺叶的部下，用这个来做一个简单的参考。这个是我们肺叶的形状，我们只是启动了上肺叶的就是整个肺里面48%就是上肺叶，下肺叶里面是没有启动的。所以你看，会呼吸的人少之又少，真正会学呼吸的人，除非是从小培训起来，怎么说，学过瑜伽的，学过太极的，学过功夫的，唱高音的歌手或者吹那些乐器的人。他们都很清楚知道，他们一定要学习怎么样把肺的功能大幅的扩大，而是要把焦点放在某一个地方。OK，但是我要先讲清楚的是，呼吸是让神经元更有力，是为了因为我们氧气一定要大幅的提升到我们的血液里面，我们的氧分子会上到我们的脑袋。这样呼吸真的有很多条件的，不只是单纯这样哦，只是这样呼吸罢了的。我们的脊椎骨要正啊，我们的脚怎样放也是很重要的。所以如果你单单讲，今天我给你一个30分钟，你已经会呼吸了，我是告诉你基础罢了的。如果真的要学习的话，你一定要知道怎样有一个正确的站姿、坐姿啊，怎样把你的所谓的氧气送到我们的腹部去，让我们的腹部呢可以推我们的肺叶去启动或者操作。OK，再来更重要的就是。我们一定要很清楚知道，会呼吸的人通常会告诉他们，你要把这个想象为什么气球的呼吸法，所以我叫做 balloon breathing。而且真的又不会呼吸的人，我又会教你怎么样呢？就是教你做哈哈哈哈，就是笑。为什么笑话？或者我们看笑话、听笑话、听人家讲笑话、看笑戏，比如说香港的笑神就是周星驰，看了你会哈哈大笑，而且你觉得很开心。
因为笑这个过程呢，会让你吸收大量的氧气，所以笑是很重要的。不会笑的人，就肯定他会比较有挑战，就是他的精神紧绷啊，然后他没有办法很有高量的氧气进入我们的肺部里面。所以因此呢，深呼吸、浅呼吸，怎样控制我们的呼吸，包括怎么样用呼吸减压、呼吸来减肥都很重要的。好，这样我现在正式的开始。教大家怎么样做这个叫做气球呼吸。气球呼吸的第一个步骤呢，先找出你的丹田。丹田所谓丹田呢，就是你找回你的脐带的那个位置，肚脐的位置，就是有一个洞孔的，有些凸出来的无所谓。在洞孔那边呢，你就把你的，当你压住你的那个肚脐的时候，你把另一只手呢压在你的那个肚脐的下面，那个就叫做丹田。为什么要压丹田呢？因为我们一定要尽我们最大能力，把我们的氧气推到我们的丹田的部位，这样你才会出现这一个所谓的状况。好，先听好来哦。为什么中国人讲呼吸呼吸，先呼才吸？也就是说，当你开始正式把干净或者有健康或者有能量啊，有能量的氧气进去我们身体之前呢？我们要先把我们身体里面的废气、肮脏的东西把它呼出去，所以先呼才吸。所以中国人用的词汇或者用这些词字体呢或汉字呢是很有智慧的，先呼才吸。不要一想老要呼吸就快点吸了，我们不用急的，先呼，然后我们才吸。呼的时候也是要尽你最大能力呢，要把你的压力控制在你的鼻腔，就是你呼的时候。开始第一次不清楚怎样呼吸的人，我在引导你的时候，我不会鼓励你用鼻子吸、鼻子呼的，先口呼。所以这边也是把你给大家知道，你要注意一下啊。当你呼出来的时候，要记得想象这是一粒气球，我吹了那个气球进去，它是膨胀的。我一放气的时候，它就会收缩。所以你要想象，当我们呼的时候，我们的肚子是缩进去的。请你看左边的那个照片，okay? 这个一吸进去，我们一呼，对不起，我讲错了。呼出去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记得肚子是缩进去的。所以我让你记得这个叫做气球呼吸法。气球吹进气球的时候，你肚子是胀胀的；你一放气的时候，肚子是收缩的。你要记得这个，先了解这个程序。调转来讲哦，为什么讲68%的地球人呢都呼吸方法有问题？就是他们呼的时候肚子是胀胀的，然后吸的时候肚子是收缩的。因为他把焦点放在他的肺上叶，而不是放在肺下叶。好，我再强调，先呼才吸。吸的时候，你们可以先尝试用鼻子吸，口呼，呼出去，肚子缩进去。当然，如果你是坐的、站的，通常第一次我会鼓励人家站起来学呼吸。假设你不明白的话，我会鼓励你们睡在床上，睡在地上，自然呼吸。你会发现到在无。地心吸力的压力之下，你睡下去的时候，你自然呼吸，你会发现到你吸进去的时候，你肚子会把这个肚子会胀起来，然后你呼的时候肚子会收缩。我再强调一次，像气球这样，你吸气它会胀，你放气它会缩。你不清楚的话，你就拿一本很重的物件，尤其是书本很大本的，放在你肚脐上，观察下你的自然呼吸。你自己看不到，把它拍摄下来，叫人家跟你录影下来。观察一下那个流程，我再强调，你睡在床上是零压力、零地心吸力的压力的时候，你把一本书放在你的肚子上，你睡上去，你会发现到，当你吸气的时候，你的书会胀起来，因为你吸气的时候，这样气球这样它会膨胀，所以你肚脐会把这个书推起来。OK，当你呼的时候，你的开始泄气了，你的书就会向下。OK，所以这个是自然的一个过程啊，所以我要你们强调，先了解一下。但是如果说，哎呀，我的脑袋很乱，到底怎么做？这样我会鼓励你的一个方法呢，就是你可以像好像瑜伽的人，他们是蹲下去的，就是半蹲。OK，半蹲呢，就是你把你的手好像半蹲这样，像图片这样的那个年轻人这样的站姿，你会发现到你根本不用觉悟，你到底是怎样做？你只要一吸进去，你的肚子就会膨胀啊，就是气球已经会膨胀。当你放气的时候，你的气球就会收缩。所以，你想象你的肚子呢，就像一粒气球这样，吸气它就膨胀，放气它就收缩。好，请问大家到目前为止，你们 OK 吗？如果你们 OK 的话，给我三条三，好不好？
OK，三条上还有其他人 OK 吗？因为不 OK 的话，我再讲多一次哦，因为很重要的这个流程里面，当然我先讲，先清楚是先吸才先呼才吸，所以叫呼吸呼吸如果做不到的人，你先找对你们的那个肚脐，找对你们的丹田，放在那个位置的时候，当你一直你想不没有办法知道到底什么时候开始的话，我通常会鼓励呢，你们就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肚脐那边，还有你的丹田的时候。你要开始之前，你就想象你在假笑，假笑就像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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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的时候，你会发现，哎，肚子会突然这样陷陷进去，就是它会收缩，然后你再大力的呼吸，而且想办法把这个气推到你的丹田那边，就是把你的手推出去。可以谢谢你们回答。Breathe out through the mouth, yes. Breathe out through the mouth, 呼出用口。第一次呼吸的时候，以后你习惯的话，进出都是用鼻子进的。当然，如果你做那些比较激烈的运动，比如说你爬山啊、你上山啊、爬山啊、走山啊、走楼梯啊，你是上气不接出来，下气的时候，你就要用口吸啊、口呼出来，鼻子吸。当然，甚至如果严重一点的话，要记得哈，我们唯一比较独特的状况之下呢，可以用口吸和呼的话呢，就是游泳的时候，其他的时刻的话，千万不要学习用口呼吸进去。为什么鼻腔？它的设计，鼻孔设计呢是有毛，它的毛就是要抓住肮脏的东西，包括细菌。如果你口张大大，就把大量的气吸进去，就进入你的口的话，你可能会让的你的身体受到感染。所以口只是拿来呼吸罢了。所以除了就是如果你游泳的话，你才可以用口呼和口吸。否则的话，平常我们通常是口吸，鼻子出的话是在游泳的时候。平常呢，不管是走路。还是跑步，还是骑脚车，还是做比较激烈的运动，我们都常常是用口呼出气，然后吸进去。正常的做法呢，是永远不要开张，不要张嘴巴，不要开嘴巴，就是用鼻子吸，鼻子出。好，我再讲，强调一次啊，今天你在学习呼吸，我的鼓吹呢，就是你们用口呼，然后鼻子吸，呼气用口，吸气用鼻腔，用鼻子。希望你们明白。如果你明白的话，我就进入下一个环节。好，呼吸讲真的难不难？我讲过了，很多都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突破我们自己的观念。第二呢，突破不到我们自己的习惯，因为习惯了吗？哎呀，这个很辛苦。所以为什么我之前有告诉大家，可以的话，先从你们睡在床上，给把一本很重的书放在你的肚脐那边，放在你肚子那边，然后叫人家拍摄，还是你自己自拍？看一下你吸气，不要想的，完全不要想的，就是放一本书在那边啊，眼睛瞪大大也好，关眼睛也好，做正常呼吸，你会发现到，在你的零压力之下，睡在一个平躺的床上，你会发现到，当你吸气的时候，你肚子会把书推上去。诶，假设这是一本书，诶，抱歉啊，那些我可以看一下。这是一本书，这个一本书放在我的肚子上，你一吸的时候，它会把那个书推上去。当你一放气的时候，你的书自然会把它推下去，因为你吸气，它会膨胀；你一放气，它会收缩。所以在那个零压力之下，你会发现到，诶，原来我睡觉的时候呼吸是自然的。所以你看，为什么我们有时睡觉睡平常很压力，一睡觉之后会觉得很好？因为你的呼吸方法是正确的。平常我们呼吸很急促，就是很急，导致呢我们不够氧气进入我的血液里面。就是这个氧分子没有办法进入身体，也没有办法进去我们的脑袋，导致呢我们会觉得特别累，所以呼吸是很重要的。但我强调了，如果你正常的要学习呼吸，当然基本上就要知道吸进去我们要肚子胀胀的，放气肚子要收缩的。我在不断的提示，这个是气气球的呼吸法。好，当你抓到这个要点的时候，接下来呢就是要先了解，OK？到底 baby 的呼吸方法是对的吗？我刚才讲过了，baby 本来一生下来，他的呼吸是正常的，而且他的呼吸呢是有节奏的，他的节奏呢就是一四二或者是幺四二。好，你看一下啊，我这边第一个先条件是要告诉警惕大家，先呼才吸，所以你一定要呼，用你的口呼，然后你吸的时候用你的鼻子吸。好，然后节拍呢是一四二幺四二。怎么说呢？就是吸气的时候是一拍，我们不要用时间来算，不要说1秒、2秒，还是1分钟、4分钟、2分钟，我们是用节拍拍，节拍个人意义就是每一个人都不一样，
有些可以快，有些可以慢，所以你自己控制你的节拍。当然，从中我在引导你们的时候，就跟着我的节拍而走。我会告诉你，我会讲算。以后我甚至不要你们算，用你自己的手指来算，不要用心想，也不要想，因为你想的太多，你变成比较复杂，所以你很难控制你的呼吸。你要控制很好的话，就好像静坐这样，呼吸也是属于一种静坐，一种修炼的方法。你常常呼吸的话，你不只可以扩大你的肺功能，你会提高你的免疫力，再加上呢，你的压力可以大量的减少。所以，因而我在强调是142，它的方法呢是，当然 baby 因为身体小嘛，OK，所以他们呼吸是比较急、比较快，所以他们一吸的时候是一拍，然后仔细四拍，一二三四，然后呼就两拍。好，我再做一个示范哦，他吸气一停，二三四。停，呼了，呼了，再吸一次。所以你看，这个速度太快了，因为对 baby 来讲，它可以控制自然，直到他发现到我给公爸爸抱，我给妈妈抱，我给公公婆婆抱，再来给我帮我抱，怎么他们的呼吸跟我不一样的？我一定是错的，因为爸爸妈妈都是对的，因为爸爸妈妈是将军嘛，所以很自然，他会开始转移跟着爸爸妈妈的想的呼吸吧。后来去到学校的时候，老师的体育老师叫你来呼吸，来达瑞娜发。他就这样停胸，大量呼吸就停你的胸，听好来哦。我们呼吸的时候是肩膀从来是不会动的，是静止的，station set down 没有动的。我们呼吸不会这样的，这是错的方法。呼吸是完全没有感觉对方在呼吸，但是你可以对注意一下他的肚子会膨胀会收缩，会膨胀会收缩，这是重点啊。再来一次啊，一四二太快了。所以我就给你们选择，但是我会选择第一个，还没有做第二个。什么叫选择呢？我们是大人了，就算是小朋友，OK，我会怎样叫他们做呢？我会叫他们做，先选择，先了解怎样呼吸。呼吸的方法呢，就用节拍四啊，就是说我先简单开始给你们了解是，我们等一下做一次了啊，就是吸四次，一我讲一二三四，呼二三四吸。二三四会比较快一点，就是要你们学习怎样培训你的肌肉，但是要先听讲清楚哦。吸的时候，给吸的时候一定是要气球这样膨胀，呼的时候一定要缩，吸的时候膨胀，呼的时候要缩，吸的时候要膨胀。记得你是气球，你想象你的肚子是一个气球。我一吸气，我一定要记得我肚子是胀胀的；我一放气，我的肚子是缩的。好，请问大家明白吗？如果明白的话，麻烦你给我一些提示，好不好？就给我三条四，好吗？啊，我会给你们先开始这个简单的做法，然后我们再深入一点，进深入一点的。OK，一个两个好，其他我相信好。来，我们就做一个简单意思呢，就是你要坐下来也可以，你要站下来也可以。如果你反正我看不到你嘛，站回来比较舒适一点，就是把你们的手放在你的肚脐这边，放在你的肚，就是放在你的丹田那边，然后你只要专注一次。我现在会先做四拍，四个节拍开始，就是四吸四次，没有仔细啊，就呼四次。我会讲吸二三四，呼二三四，吸二三四，我大概做三次这样，我就停了。好，当然之前呢，我是这样啊，先放松，OK，而且记得先呼才吸，呼才吸啊，OK。好，如果你们准备好的话，我们就先开始，请大家站起来。找出你的肚脐，找出你的丹田，OK。然后开始的时候，先放松自己，然后正常的呼吸，先呼才吸，先呼才吸，好，先深深的呼，好，开始吸，二三四，停，二三四，呼，二三四，吸，二三四。呼二三四，吸二三四，呼二三四，吸二三四，呼二三四，好，放松，自然呼吸。好，这个只是一个开始的节奏，就给你了解，熟悉一下。吸吐的时候，呼出你的气，肚子缩进去；吸的时候，肚子胀。要想象你是气球。我不断的强调，你要把你的肚子当做是一个气球。你放松的时候就呼，你吸的时候就胀，你放的时候就呼，就放，别呼的时候放，吸的时候就胀。OK，好来，我们现在做第二个环节呢。现在我提升到八下，八下的意思是说，你吸八下，
然后你就呼八下，没有停止的，没有静呼吸啊，没有静息的哦，就是停止呼吸的方式啊，就是我讲一，我讲 C，对不起，我先讲开始呼先，呼了之后我讲 C，C 二三四五六七八，呼二三四五六七八，C 二三四五六七八，然后就呼 C 呼，我做三个节，三个环节，好不好？好，请大家站起来，把你的手放在你的丹田那边。好，先自然呼吸，先呼才吸，先呼才吸。好，先呼才吸。好，准备呼了之后开始吸，二三四五六七八，呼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吸二三四五六七八，呼二三四五六七八，最后一次吸二三四五六七八，好，放掉它，二三四五六七八，好，现在你正常呼吸了。就我再强调，记得你要想象自己是气球，先呼才吸。先呼才吸，记得自己的肚子就像一个气球这样，吸的时候一定要胀的，呼的时候一定要放的。你要先抓到这个重要的要点。好，你抓到的时候，现在我们进入正题，就是这一次是幺四二程式。怎么说呢？我叫你吸的时候，我会讲吸二三四停二三，你要仔细了，不可以再呼吸了。因为你做不到的话，你把你的手盖住你的鼻子，盖住你的口。因为我讲。啊，就停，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吸二三四停，就是你要停止了，放你的嘴巴，然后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吸二三四停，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好，这样我就叫你自然的呼吸了。OK，你们如果可以的话，你们准备好，先做自然呼吸，一样的，站起来，把你的手放在你的。丹田那边，OK，我们尝试下，先自然呼吸，先呼再吸三次啊、哦，先呼再吸，先呼再吸，好，准备，先呼，好，现在开始吸了，吸二三四停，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吸二三四，停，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吸二三四，停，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吸最后一次，一、吸，二、三、四，停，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呼，二、三、四、五、六、七、八，好，放松，自然呼吸，好。请问大家的感觉好不好？好的话给我打一个五，不好的话给我打一个零，好不好？啊，会很喘吗？还是很辛苦吗？给我一个反馈，就是好的话你打五，不好的话或者很辛苦，就是给我打一个零，零哦。啊，所以要学习咯，啊，是真的不容易，有讲过了，看起来很简单，但是是不容易的。OK，如果你想象你现在做四十六八。如果你做八三十二十六呢，什么意思？吸的时候就一二三四，一直吸八下，然后停，要停止吸三十二下，
然后再呼16下，再吸8下，仔细32下，呼16下，再吸8下，8下就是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然后停止是1到32下，然后呼出来是16下，吸8下，仔细32下，呼的时候就16下，所以这个是要多多练习的。这样你多练习的话，肯定你会觉得舒服。当然，挑战呢就是什么开始都是很大挑战的。所以我讲了吗？你要突破你这个呼吸的坏习惯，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所以为什么我一直不断的强调，新爸爸新妈妈一定要很清晰的去教小朋友呼吸。现在小朋友的挑战呢，就是没有接触大自然，没有去爬山，没有去看阳光，没有去海滩，整天就待在屋子里面玩手机、看电视机、懒散散的啊，没有做很多东西。所以他们的呼吸量真的是很低，专注力很糟糕，就是因为氧气不上脑。我在强调，我们的大脑虽然很强，但是它需要有资源。其实这个最基本的资源呢，就是氧气，就是要空气。所以学习空气是很重要的。好，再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是我自己自身的宝贝女儿。这是我自身的宝贝女儿呢，就是在10岁、11岁的时候，她已经被提炼，就是培训啊，在水里面一直仔细学习，这样我教大家的方法一、四、二。但是不同的地方呢，就是她本身学的东西呢，就是要从先呼，然后吸，然后最终的话呢，你会看到这个视频被拍摄的时候，是因为她第一次穿这个所谓的美人服装。一直来，它是可以游25公尺的，现在已经可以超越25公尺，但是多远没有了，因为很久没有跟它陪伴来去测试它自己本身。但是我可以给大家知道，就是因为有这个呼吸的方法是正确的，而且它的肺容量大幅的提升，所以它的专注力很强，它的学习能力也强，而且它还原能力更强，这可以给大家一个提示。好，我要分享就到此为止。如果有什么疑问，等一下在 Q&A 我们给大家就鼓励大家多询问这个问题。好，感恩大家。是的，可以麻烦你。哎，谢谢 SK 老师，哇，原来呼吸是要真的要有一个方法哈，等一下要问 SK 老师哈，运动过后可不可以用这套方法哈，会更加强我们的肺活量没有哈，真的非常棒哈，因为我们通常呼吸都是很短暂的哈，没有又呼又吸，又吸又呼啊。哎，真的要学习，好好的学习哈。来，我们会进入一个 Q&A 时间哈。你们有想到什么吗？刚才有吸到，大量的氧气之后呢，然后脑袋就清醒了哈，可能要问很多问题，赶快写起来哈，或者在打上来留言区里面哈，打字上来，或者是开麦，我们来互动一下也是可以的哈。来，我们进入 Q&A 时间。好，Q&A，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几个方法。第一个呢，就是在直接在聊天室询问你们的疑问；第二呢，就是当然你可以开麦克风，我们来做个互动。最主要的话，学习是给大家了解，更是了解每一个主题。当然，今天的主题是讲呼吸，看起来很简单的，但是肯定是不容易的。如果你要了解全世界，当初我在了解呼吸的时候，因为我以前呼吸也是很浅的我可以很直接告诉大家。以前我中学、小学已经呼吸很糟糕。中学的时候，老师只是体育老师叫我们跑1公里、2公里，我们的上气不接下气了的。后来在2007年，因为我垮下来，后来就学习呼吸的时候，很惊讶，人家讲哇，SK，为什么你去爬那个无人答案的时候，你没有感觉的？我说我也不知道哦。当然，先条件是学习会呼吸，脊椎骨要正，都有很多元素，只是差异呢，就是刚回来的时候，我完全没有去休息，也没有去，就是在那边喝茶，跟他们谈天。其他呢已经垮在地上了的，后来他们就跟我争取了，才发现到哦，原来我的呼吸方法是对的，所以也是给我这个启示呢，一定要教人家怎么样去正确的呼吸法。当然，更重要的是要用在我自己的宝贝女儿身上。OK。
好，如果有什么疑问，在聊天室问。第二呢，就是直接开麦克风，任何疑问，请你们可以问。但是主题不一定要针对只是呼吸，你可以讲健康的，可以讲脑袋的，或者是之前我分享的产品，比如说水呀、hydrogen 啊、益生菌啊，或者是排毒啊，你们都可以问的。只要我可以解答的话，我就会给你们答案。有吗？请问，如果有的话，就直接问好不好？你就输了，但是老师，哎，啊，是。想问你刚才就是说，我们比如讲一个运动过后啦，运动你不能够再做一个呼吸嘛，所以我们运动过后，我们再做这个呼吸法，大概非是常。10分钟，OK 吗？这样。OK，好，来，这样如果你问我，今天我就讲两个部分啊，一个是阿 Ken 问的问题，我这个是在后面解答哦。这样很多人讲哦，像我学会了这个呼吸，比如说142，我做4下，就是吸4下，停止16下，然后呼8下。四十六八，就是你，总之你不要记得太复杂，就是你记142 142。当然，如果说我开始我觉得太辛苦了，我可以先做先吸先呼先吸先呼嘛，好过你没有做。所以我刚才给你们的提示呢，就是你可以先学吸四下呼四下，吸四下呼四下，或者吸的慢慢提高，吸8下呼8下，吸16下呼16下，不用停的都 OK 的，直到你慢慢可以控制你的肺、你的肌肉。然后了解整个程序，你才慢慢延伸成一四二，就是四十六八。大家可以听明白吗？这是第一个讲，这样怎么做呢？我会鼓励你们，如果可以的话，每天早上一起来，是你可以讲我不做运动，但是你不要避免不做呼吸。好像我做一个简单例子哦，during MCU 也好，不 MCU 的话，我已经习惯了，OK，呼吸都是我做的是十六，对不起啊，我这是八三十二十六，就是说我吸气是八下，我止气是32下。我呼气呼出来是十六下，在我在那里做呢？通常我在车里面做，因为车我在驾车的时候，我讲过了，我们做到不要去想的，但是我们可以用手指算。给、okay? 你这样手指算的话，我就每次这样做。总之我有时间，所以我一直保持我的压力要减量，就是要减少，不要给自己大幅的提高那个压力。好，如果可以更好的环境呢，就是你起来的话，可以每一天一天啊，我讲总共一天可以做21下。21次就是一个循环，就是我做四下吸，16下止吸，8下呼，可以这样做21下的话是非常棒的。你做不到21下，你把它分开，早上做11下，晚上睡觉之前做10下，都可以让你很多氧气上你的血液里面，去你的脑袋，去你全身啊，这是第一个啊。好，讲回，如果运动之后我做深呼吸好不好？用这个方法好不好？是非常好的。你知道每一个人如果去剧烈的运动的时候，通常在第二天会觉得，哎，我的脚很酸，我的肌肉很痛。为什么呢？因为运动的时候，我们在缺氧的状况之下，我们的肌肉会放屁，这个所谓叫做乳酸，我们叫 lactic acid。而你用呼吸的话，可以中和掉这些乳酸的。所以你们做完运动之后，我们也叫 warm down，就是 warm up 和 warm down 嘛，就是你要放下你的温度的时候，用呼吸是最好的方法的。给阿 Ken，这个我希望解答。还有一个提示，如果你们走路的话，你不用太在乎那个。哎，我走路的时候我要想一下，我呼吸要多少下？OK，先讲清楚哦。一、四、二，这个正常的呼吸法是在静止的时候而做的，而不是在走路的时候。老师讲，我走路的时候我要吸四下，停止16下，啊，我要呼8下。对不起啊，在动态之下完全不要做这个所谓的142的呼吸。我再讲清楚一次啊，因为很多人误解了我的分享，说。哦，叫我们随时随刻要学习讲气，吸四下，然后停16下，然后走，我走路啊，我呼8下，运动也是这样做，走路也这样做。对不起，不是这个意思哦，这个是在静下来的时候，是让你的氧气大量去身体里面，而是要在静态完全没有动的时候去做这个动作的。假设你说我走路要有大量氧气进身体里面，你只要专注于吸气，肚子是胀的，呼气，肚子是缩的，大家可以听明白吗？记得现在我教你的呼吸，你会呼吸吗？是在正常的静态，就是完全没有动的时候去学习呼吸。如果你动的时候你想呼吸，可以，你只要做吸气，肚子胀，环气就这样，吸气肚子胀，放气肚子缩，吸气肚子胀，然后呼吸肚子缩就可以了。大家可以听明白吗？如果听明白的话，可以给我打三条气吗？对，菲菲，谢谢你们。好，来，还有一件事，好像 Ken 讲了吗？如果我是跑的，我应该讲呼吸。通常我会讲做呢。如果你走得很快，
比较急促一点的，就是比较紧张一点的，比较快一点的，我会鼓励你们呢，吸气的时候，我听我这边啊，我们是这样吸的，就是吸两下，呼快快的呼完它，吸两下，呼两下，跑步也是一样的，就是你吸两下，鼻子吸，口出，鼻子吸，口出。我通常我的做法呢，就是吸两下进去，鼻腔吸气两次，呼出来两次，吸两次，呼两次，因为大家记得。这个呼吸是在静态做下去，如果动态要很急紧急的时候，你们最好呢就是吸大量的空气进你的鼻腔，然后呼出来的时候也是靠你的口。你问我爬山的时候爬得比较快，我也是一样的，就是说走山的时候不是爬山啊，走山的时候我也是一样，吸大量的是靠鼻腔吸进去两下，呼两下，吸两下，呼两下。那我要讲清楚哦，你要找回你自己的方法呢，很重要的。怎么样说呢？如果你习惯是一定要吸三下，你就做三下；但是你吐出气的也是要三下，吸三下，吐三下。如果你是五下的话，吸五下，吐五下。我的习惯是吸两下，吐两下，吸两下，呼两下，吸两下，呼两下。希望你们明白哦，你要找回你自己的方法，你不一定要跟讲，哎，大师是这样讲，老师是这样讲，不一定的。你要找回你觉得你舒服、很舒服的那个流程。诶，我只是教你们一个方法，但是我肯定可以告诉你，这个142是科学家很多医学的先生发现到孩子 baby 的呼吸是靠142的，才做这个总结。当然，你看到外面有很多不同种类呼吸法都没有错的，他们的英文简称叫 breathwork。尤其这一两年里面，因为很多人压力越来越大，反而教人家呼吸变成是一个很重要的课程。对我来说，它早就是很重要的。所以希望你们可以了解，用142是可以帮得到你。如果你觉得142太难了，至少你一定要做对的是想象自己是气球，吸进去的时候肚子胀胀的，呼的时候肚子缩进去的。好，希望你们明白。OK，阿 Ken 这边解答你疑问没有？跑的时候不要去想到要做142的呼吸，不要讲乘四、乘十六、乘八，千万不要想那个，那个是在静下来的时候放，我们要大量的氧气进入我们的脑袋，进入我们的身体，进入我们的血液。请问 SK 丹老师，你可以来。如果憋气越久，是不是呼吸憋到越久啦？就是不是氧气越多在身体？可以这么说，OK，B 应该是这样讲。你看很多人误解了，哎，二氧化碳不好，二氧化碳不代表。别啦，这个是针对父母亲，如果要孩子变比较聪明的话啦，我会鼓励你们讲座。如果你了解爱因斯坦，就是排名第十名的天才啊，现代的那个天才哈。他本身为什么突然间他的脑袋被人家研究？他们发现到他的氧气输送管很大，所以他们就鼓励讲说呢，你一定要去美国呢买他们的纸袋，不是那种塑料袋啊，是纸袋。我做一个示范哦。啊，这种纸袋，刚巧我在酒店里面拿一个这种纸袋，纸做的。他们怎样鼓励你这样做呢？每30分钟，如果你要培训你的小朋友变得比较聪明，脑袋要上脑的时候，他们就叫你拿这个纸袋。OK，来，我拍给你看大家啊，因为这个 OK，来，OK，这个纸袋啊，看这个纸袋，他教你怎样做呢？他们就鼓励你们先做呼吸的时候是正常，30分钟过后只要做30秒到1分钟。我再重复啊，30秒1分钟，你就开始，然后吸。吸气，30秒到1分钟，吸回自己二氧化碳。因为当你开始吸大量的二氧化碳的时候，你的脑袋就进入了一个机械啊，就是一个我们叫做紧急的状况之下，它会逼我们吸大量的氧气。好，跟杨师姐讲的一模一样，就是如果我可以闭气的话，是代表我的身体会更强。对，因为在你闭气的时候，你是启动了里面一个细胞。我就是这样培训我女儿的。就算在水里面，感觉上你不够气，你要逼你自己，然后让他们的身体或者细胞开始启动，吸收更多的氧气。因为你要记得，我们很多时候做东西的时候都是没有了解我们自己的极限，我们感觉上哦危险，你要停，你有时要踏出第一步多一点点，然后慢慢的去进步。这个是我在教育我的女儿的一个方式，就是给她 OK，你觉得你今天可以跑100公里啊，算100公尺。你下一次跑105公尺好不好？一点一滴的话，给他进步，这样你的呼吸量就会慢慢的大幅的提升，是要时间的。诶，如果呼吸不顺的话，可以做什么呼吸？刚我教了你哦，吸大量的氧气进去身体里面，你呼不顺就是因为你身体不够氧气，
所以你要做大量的氧气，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就用这纸张，纸哦，不要用 plastic 哦，不要用那个塑料袋哦，就这样吸气然后呼吸。你要刺激你的脑袋里面吸到很多的二氧化碳，它就紧进了紧急的状态之下，逼你吸大量的氧气。哦，洛儿，明白吗？啊，如果你可以控制的话，就这样深呼吸，用手指算，以后叫你们用手指算，你们吸大量的，然后就仔细可以指下很久，忍不住了你就呼，然后再大量吸，呼大量吸。当然这个也告诉大家，如有时你们可能是糖分不够，所以你要吃含一些糖哦，或者一些酸的东西，刺激一下你的那个胃，你的知觉，你的五觉。 OK 吗？这样有解答你疑问吗？我感觉我的吸气和吸气和呼吸的 不平衡，就是我吸四下，可是我呼会呼到五下。没事的，没事的，所以你要学习平衡哦，这是个开始嘛。OK， 谢谢。这样我会鼓励你吸，试试看一下吸八下好不好？就好像你吸的时候 ，OK， 然后你呼八下，然后呼这样。好，你可以吸越久，可以停越久，忍越久是越好的啊。但是针对那些真的没有办法了解怎样呼吸，诶，呼吸的话呢，这样我会鼓励你怎样做呢？请你去游泳池，把你整个身体浸在水里面，就是在水底里面，游泳池底下，自己一个紧绷，一个压迫感，让自己可以耐多久就耐多久，直到你受不了，你才出来水面那边呼吸，那个也是一个方法。OK， 好，还有什么疑问吗？请问大家有什么东西询问的话，可以开麦克风，可以打聊天室，好，或者开麦克风啊，开这个视频，都学会了吗？没有疑问啊，全部都 OK 啊，尽量问哦，不用客气的，知道吗？没有笨的问题，最要紧是大家一起学习的啊。尤其在这个时间里面，是大家要珍惜学习的那个机会啊。老师，嗨，夏老师，这个、嗨，问题，好来。如果你觉得呼吸不顺，做这个呼吸法啊，刚才我答了吗？就是你拿最简单，就是拿这个纸袋，然后拿这个纸袋啊，吸自己吸自己的氧气，吸回你的二氧化碳。开为主，当然可以的话呢，就是大量吸，吸到四下或者八下，然后呼八下，快速的吸大量的氧气。这个是表态，就是你本身的氧气不够，也有可能是血不够，甚至有可能你的血糖不够，哦，会觉得呼吸不好。当然，我不排除有可能是你的肺容量有太多肮脏的东西了，尤其是那个痰，很多原因的。哦，不可以 normal plastic 不可以，一定要纸的。千万要记得哈，我已经讲很清楚了，不要有塑料袋，不要 plastic， 不要 plastic bag， 一定要 paper bag， 纸袋的。因为为什么叫你去 McDonald 买？哦，去 McDonald 那边拿他们的纸袋啊。如果你真的没办法，你自己想办法做一个啦，就是可以包起来，就是吸，给它膨胀，然后吸回你的氧气。好，记清楚啊，条件是每30分钟，如果是紧急的话，当然一直做到它舒服为止。如果是培训小朋友的话，是每30分钟用30秒到1分钟。吸二氧化碳，好，就停，自然呼吸，30分钟，1分钟，吸二氧化碳，吸回自己的这二氧化碳啊，不要去喝什么 Coca-Cola 啦，喝那些汽水是有气的，是有很多二氧化碳，不是那个意思哦，自己吸回自己的二氧化碳就可以了。呼吸不顺，不是心脏有没有问题，是当通常是肺的问题，因为肺本身要扩大，刚才我讲过了，我们的挑战就是我们启动肺叶的上面，而下面没有。啊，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尤其最近啊，已经开始宣传的是 influencer， 我也分享过很清楚的，就是我睡觉的时候会戴一个手表，这手表会控制，就是会监督我的睡觉品质。睡觉品质不是我最在乎的，是我的呼吸，因为你睡觉品质好不好，跟你呼吸有关系吗？我的平常呼吸会告诉我，我的分数是98，只要还降低到90度的话，我就知道我的肺有问题了。而我感觉到的啊，我肺好像有很多痰啊。有很多那个叫做 mucus， OK， 很多痰，我就是洗鼻子了的啊，所以我一定要让我的肺的功能一定要保持正常，因为你的氧气唯一的方法呢是要靠我们的呼吸，当然第二个选择呢，你可以靠水，什么水？碱性水啊，
氢气水啊、hydrogen 啊，来提供这个液，就是氧气进去我们的血液里面。呼吸是最正常、最简单的方法。OK， 还有什么疑问吗？没有疑问哦。OK， 来，我做一个宣布哦。我在这个9月16号，我知道是一个马来西亚日 （Malaysia Day）。OK， 不过我会做一个很短的，就是说一个很四个小时的一个叫做师资培训。我的师资培训最主要是培训我一些年轻的小年轻人啊，基本上是培训他们做我的老师。但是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我是希望你们给我知道，我是邀你们来参加这个师资培训，是一个四个小时罢了，不是一个长期的四十小时。主要目的是给你明白，不是因为只是要做老师，当然开始不叫你讲做老师，而是学习什么叫做全脑开发，也了解整个小朋友学习的时候，这个不是用于小朋友，也可以用在大人的。OK， 大人本身就可以学习到怎么样去脑袋开发，左右脑平衡，怎样有一个强烈的记忆力，以此类推。但是最主要的话，四个小时呢是一个启动罢了的，让你更深入了解到底我可以怎么样让我的脑袋更强。当然跑不掉其中一个环节呢，就是呼吸啊，因为真的小朋友现在有100个里面，我可以告诉大家，98%的小朋友是不想呼吸的。OK， 他讲呼吸很难。OK， 我做一个简单例子哦，啊，这个是真实故事哦，不是笑话来的哦。我也忘记什么年份了啦，总之是 MCU 之前。我有一个学生的老朋友，他是一个医生。Okay， 他本身是个政府官员的医生，然后他是很胖下的。Okay， 最主要的话，为什么会邀我去他的那个政府的诊所，okay， 去做分享？因为他讲那边有很多很多肥胖人，而我知道你有办法处理一个肥胖的人。他讲是啊，很多方法，呼吸是其中一个，喝水就是其中一个，当然营养平衡均衡是也是一个。他讲你可以来分享吗？好，当然邀的人全部是马来人。诶，而且都是肥胖的，因为主题是讲为什么马来西亚有肥胖症，所以我就分享肥胖的问题，然后怎样用脑袋去处理这个问题。他们听了第一场之后，就要我做第二场，但是我就表态，我通常第一个开始呢，会跟你讲喝水的，是讲呼吸，可以吗？他讲可以可以，你讲得很好，你可以来第二次。后来我的确去那边的时候，我会告诉大家，我叫他们呼吸的时候，他跟我讲，哇，原来呼吸这样难的哈，我们不想做，他们都肥胖症哦。但是关键不只是当场的那些肥胖症的，有大人有小朋友，有小朋友是肥胖的很多，所以大概如果记得话是50-60位罢了啦，不多了，但是全部都是肥胖的。但是更可悲的话呢，连护士也是肥胖的，医生也是肥胖的，这是重点。然后再讲呼吸很难，根本不用做的，他讲我们自然呼吸的，我说是吗？是的话这样就没有肥胖症了咯啊。如果每个人可以正常的呼吸，都可以不用没有肥胖症，为什么还要有这个诊所来去治疗这些肥胖的人啊？所以你看呼吸很重要的。肺积水基本上就是因为肺没有办法正常操作，它的抗体就是它的抗体已经降低了，导致呢你有一些瓦，我们讲那个瓦给那个水进来了的。而且第二呢，就是如果你的肺功能越来越低的话，很容易有两个问题的，一个我们就是叫做肺炎，就是很多的细菌感染。你注意一下，老人家一年长的时候，他开始慢慢最会衰退的话，全部正常，但是肺一定是慢慢低落的。最终的话，他会在最后一个关节的时候会大量呼吸，然后就放弃了的。啊，所以肺积水基本上是肺功能降低了的。当然，你问我呼吸可以帮得到忙吗？当然，这是超越了呼吸。你可能要吃多点益生菌啊，你血一定要干净哦，这个很重要的。啊，最主要的话，我们氧气就是要把氧气变成氧分子 ，OK。Ionized 的那个分子送到我们的血液里面，从我们的心脏打去我们全身。所以你看为什么心肺是有相系相关的，心当然是最重要的，因为什么，它是我们的母亲嘛，啊，它算是我们的，而且正确来讲，如果讲黄帝内经，它是属于女儿，母亲是啊，抱歉啊，心脏是妈妈，然后其他器官都是儿女，okay？ 所以心脏很重要的，但是把心的血要弄干净，一定要靠我们的肝。血里面要有氧气，就要靠我们的肺。如果血要很干净、很干净的话，尤其是水分里面的血液，血液的水分就要靠我们的肾脏，都是相系相关的啊。OK， 这个我要跟你们大家讲的。那我刚才讲回那个9月16号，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我的时间大概是11点到3点，你们有时间，我是踊跃邀你们来参与一下。有可能有机会，你对这个培训有兴趣，就是学习教学生有兴趣，甚至教大人有兴趣。我的目的呢，就是我为什么开这个中心呢？就是要培训很多人，可以去引导，可以帮助更多人啊。尤其现在我真的看到
我在慈善里面看到年轻人现在脊椎骨侧弯的很严重，讲话没有力或者讲话没有信心啊，整天驼背低头低低的啊，见人也不敢讲话，没有话他的伙伴永远不是朋友，是手机里面的那些群组的朋友，就是可能在隔壁，他们也不会跟你讲话了，就用手机讲话了。我的的确确是亲眼看过这些的状况，我觉得很可悲啊。人本来是合群的，是大家互相帮忙的，现在好像是我们叫 isolated， 就是我跟你有个隔离，虽然你在我隔壁哦，但是我跟你不用讲话的，我们手机讲话，我们手机就是我们的虚拟的世界。我先坦白跟你讲哦，在短短十年里面，你真的会看到这个东西了的哦。没有手机了以后，都是带这个 VR 了的。如果你看说我们讲 Web3 啊，我是技术人员，我从第一年1991年就进入了科技的时代，但是我不是排斥科技很多很强，但是没有符合自然，也导致很多人生病，也导致了很多人忘记了自己人应该做的基本功，真的很多啊。是啊，我们叫 socialization， 就是社交的能力没有了，讲话能力没有了，自己要什么不知道，看不开就从楼上跳下来啊，就实实在在很多人讲的，他们是草莓来的，看起来外观很美，只是压一下它就扁掉了，没有就是烂掉了，哦，记不起那个风浪，记不起那个所谓的那个激荡，哦。好，第二个是要宣布的是，上一回我们有搞这个 Q-Brain Plus 是在不中的话，请问线上有一些人可以做一些分享吗？啊，分享一下你们的心得，学了之后，当然我先讲哦，生活是很简单的，不容易。叫了你不做的话，我也没办法。哎，我是实实在在是希望每一个人脑袋越来越年轻，脑袋越来越活，专注力越来越强，然后学习能力也是越来越高。因为要记得，我们马来西亚在推广终身学习者，主要目的不是你学了一次读了大学你就不学习了，否则的话学完大学不学东西，最后的话我们会被淘汰，因为我们跟不进那个时代的进度。就每一个人一定要进步的，但是基本就是要让自己活得开心，活得有意义啊。所以为什么要做这个活动呢？是很重要的啊。请问线上有吗？有的话你们可以分享，没有的话呢，阿 Ken 他们会做一个宣布在群组里面，没有经过我们的进入我们群组的话，鼓励你们进入我们的群组，也会做一些宣布，就是16号一个师资培训，鼓励大家踊跃参与，不过要注册，因为我要准备材料。如果你来了，我没有材料给你，也不好意思。所以你们一定要注册。然后第二个呢，就是I can 会给你们知道那个日期，是我会教这个呼吸法，给、okay? 大概是2个小时。学什么呢？就是除了今天我们讲的基本，当然深入一点呢，怎么样去学讲减肥、呼吸减肥，就是用大量的氧气去燃烧你的脂肪，然后要加上一些冥想，给、okay? 比如说我们学呼吸的时候，学习惯的时候会想，我吸的氧气是有能量的，我吐出来的东西是肮脏的东西的，是这个要靠冥想的，是有个过程啊。再来最后呢，就是你的站姿会影响你的呼吸，真的做不到的人，我会要你们坐姿做一些呼吸，都是可以学的，而且是学不完的。最主要的话，我可以教你很多东西，我还是鼓吹一个很基本的是，请你一定要记得做好。我在强调，今天你们学药12的时候，最好是睡觉之前可以做10下、21下，如果可以早上起来做21下，固然会帮助你们的那个效果会很大的。好，尤其做完运动以后，也要做深呼吸，这个很重要的，呼吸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避免不了的。所以我已经用这个风水这两个文这个词汇告诉大家，风和水它是相息相关，你能量要高，你健康要好，一定要学习讲呼吸，一定要知道讲喝好水。OK， 请问大家还有什么疑问吗？OK， 阿秋你有在是吗？阿秋，秋你有在的话，你要不要分享一下？秋是我的一个学生，1991年1999年到现在的啊，所以他本身也是已经算是呼吸权威了的，不管还在不在啊？其他人有什么疑问吗？就是你们询问的问题，学习的机会啊，秋你可以分享一下吗？你可以开视频，或者是你可以开麦克风，就讲一下你的心得，学呼吸这个心得，然后对你什么大帮助？来，这是强啊，他是在怡保的啊，这是阿强啊。大家晚上好，听到我说话吗？
可以可以讲啊。可以，OK 啊，SK 今天分享呼吸啊，然后OK，我本身是从小到大啊，我都很喜欢跑步了，我很喜欢运动了，然后在运动过程中啊，因为有做比赛啊之类啊，有经过很多的一些受伤啊之类的，然后也看医生啊，然后自己做调理啊，很多很多啦，但是永远在这个过程中啊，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还是要靠自己啊。我们可以用药物，我们可以用一些辅助啊，做一些 therapy，物理治疗什么都好了。但到最后啊，当你修复的时候啊，呼吸是最重要的一环。你一定要配合呼吸啊，让你的全身的细胞 active 起来啊，这样子你恢复的那个情况会好很多。然后还有第二点就是，我比较注重的是在睡眠的时候，很多人有一些失眠的状况啊。或是睡不好啊，之类种种的原因啊，这个影响很大。因为如果是8个小时睡眠时间的话，就用了我们人生1/3的一些很长的时间，所以我们一定要注重在呼吸上面。所以我有很多朋友啊，一些学生啊，老师啊，我们的 network 里面啊，就很多人有一些呼吸的问题啊，甚至他们会有一些呼吸的障碍啊，很多都会影响他们的。睡眠了，所以在好像 SK 老师教的那个过程啊，1、12、18都好了，只要你做到你可以锻炼到舒服自然的，你就尽量去练习，然后你很大的可能啊，就通过这个方法啊，让你还原你的健康，甚至在你睡眠的质量会大大提高。这是我要分享的，好，谢谢。谢谢俏王，谢谢他的分享。好，请问大家有如果还有什么心得，还有什么挑战给我知道？刚才这个会这边问的话，9月16号的话，什么人可以参加？当然，我在做的是这四次培训呢，叫 TDT 啦，Train the Trainer。最主要的话是18岁以上，但是如果那个少过18岁，但是对小朋友有热忱，很喜欢小朋友的，有那个耐心的话，我也鼓励他们来。不免你可以来试一下的。当然，只要不是来这边说我要去照顾他的需求，这个就不对了啊。是我是欢迎，给我知道一下啊。还有什么疑问吗？阿强最近也是做很深入的排毒，说他越来看越年轻哦，先给你们知道一下哦。还什么疑问？没有疑问的话，我们就早退下了咯。趁这个机会有什么疑问就尽量问。是的，来各位，你们都在群里面哈。如果你们有兴趣，要9月16号，我会发那个地址在那个群里面哈。不好意思啊，看这个是在我的中心啊，这次的是我中心，是个泵，个泵。各泵山的或者只给你们知道，对，个泵因为我的先资得源全哈。部在那边啊，是。Hello，S，Hello，对对对。来Hello，老师，我想问啊，那些人有那个胆结石啊，胆结石，对，他已经有年龄的啊，这样有什么可以帮助他？年龄的意思是几岁呢？60多了。60多不是很老吗？60岁还是很年轻吗？孔子讲75岁才是人生的开始68吧，六六十十八。八，OK，来，胆结石的话，最基本、最简单的方法、最快的方式啦，就是喝椰油，OK。喝椰油。这样喝多少呢？通常，当然，长者有一个挑战呢，就是越老的时候，他的胃消化系统就比较差，所以我会鼓励你们给讲清楚啊，两种椰油啊，一种是叫 VCO（Virgin Coconut Oil），Virgin Coconut Oil 就是你平常去那些有机店他们卖的椰油，有香味的那种椰油，那种叫 VCO（Virgin Coconut Oil）。当然，我是鼓励你们买有机的啦，organic 的。好，他们如果用把它转移变成技术点呢，是叫 MCT 60以上，MCT 60，medium chain triglyceride 60以上的。所以讲喝呢，就是用华人的汤匙，先从一汤匙开始。但是如果有点紧张，有点怕，先从茶匙开始都 OK 的。但是最终如果你要很快速的把这个胆石解决的话，我是鼓励喝5汤匙到10汤匙的。这是第一个选择啊。然后我再讲细节好不好？第二个选择呢是找 MCT 100 的意思呢是完全从椰油里面萃取它的精髓精华，而且它的效果是比较高。
但是它就比较贵，而且效果来的比较强，但是不需要喝汤匙了的，可以从茶匙开始的。好，我就讲两个例案，这个是讲胆石吧，然后不是讲排肝毒什么的，讲胆石，就是因为要切胆胆软的。OK， 我的例案，例案一呢，就是在2021年，对不起，2021年12月25号那一天，为什么清楚 ？Christmas Day 嘛，说、so, 一个很大的企业集团，人家介绍的，讲他的侄儿在马六甲，要两三天之后要切胆囊 ，gallbladder 要被 remove， 就是要切胆囊。所、so, 以他问他，你是不是想要还是不要？如果不要的话，我可以帮忙；要的话，我就没办法了的，你找医生就好了。他讲，当然我不想他吃。后来这个年轻人是20多岁罢了的，他在马六甲呢是在一个货仓，因为这个企业家他本身就是在照顾他的家族，是个家族生意，不很大很大的那个hypermarket来的，所以他就上，我就叫他上来给我看一下12月25号，所以我就给他检测的时候发现到的确他的肝脏有问题，但是我讲处理很简单，不过不是长期的，是短期的。就是要你的胆软把的石头全部跟它化掉，跟它化掉，就给它吃 MCT 100啊，我先讲明显啊，100啊 ，MCT 100。之后他讲怎么样喝，没有办法，因为你三天就要开刀，我不可以跟你讲，慢慢来，就要立刻来，反正你就不自爱。对不起啊，所谓的不自爱是因为这个年轻人是熬夜做工的，他们是半夜，因为是很大的那个仓库嘛，他们是 hypermarket 嘛。他们是晚上送货的嘛，所以他是半夜做工的，他半夜呢也是抽两包烟的，然后晚上呢从来没有喝过热水的，喝的都是奶茶，而且是一大包那种 plastic bag 啊，塑料袋装的大大包的那些奶茶啦咖啡，天天都是这样喝的，然后半夜吃很多宵夜的，所以我叫做不自爱嘛，所以你才会有今天的问题嘛，因为晚上应该睡觉的时候你有没有睡觉，再加上你又抽烟，又吃，又喝这样多珍珠奶，喝奶茶，喝糖这样多咖啡，又吃宵夜，所以肯定你的肝和那个胆囊是受不了的。所以我讲唯一的选择呢，就是我叫喝五汤匙的 MCT 100啊，你们听好了呀 ，MCT 100。但是喝了的当天，我讲立刻喝，当天在我面前他喝，喝完了之后，明天告诉我再继续喝，他告诉我。很痛，不过好像很舒服，他跟我这样讲，后来有没有开刀我没有跟进了，因为我电话给了他，有什么事你 call 我不会 call 他的，我跟他讲 OK、啊、最终我在跟进他们的那个企业，他讲哦，好像没有开刀，还是有开刀，我真的一点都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要他当下喝五汤匙哦，是很要命的哦，坦白跟你讲 MCD100。 好，我给你第二个立案，那是更早的2015年还是2016年，那时候是农历第三十晚，那时候当下呢，很多店都关门了的。突然间，我收到一个电话，是一个长者打给我了。他讲我的女儿，24岁，她准备要切胆囊，而且是10天过后，她要切胆囊了的。这样我可以有办法可以不要切胆囊吗？讲可以啊，我都做过很多这样的立案，喝也有，不过是 VCO 这个所谓60哈。这样我讲，全部店都关门了，你的唯一的选择呢，就去找。shopping market， 比如 Jaya Grocer 啊，还是 Village Grocer 啊，找那些有机的椰油，有没有办法告诉你 MCT 60呢？他不会告诉你的，你要找那些正规的话，他会告诉你，我的是 MCT 60多啊，他会告诉你的，因为店已经关门了嘛，所以你没有得选择，当下每一天各喝5汤匙到10个汤匙啊，听好了呀，是5个汤匙到10个汤匙哦，喝完了之后，他又给他的你的电话，我就跟他打电话跟进了 OK。后来当天我就问他怎么样，你的那个胆囊怎么样了？哦，医生听好了，这个很有趣的故事，我到现在没有答案哦。我就打电话跟他沟通，然后我就问他啊，你怎么样了？你的胆囊 OK 了没有？有没有做什么东西？他讲后来去找医生，医生跟我做 ultrasound， 因为医生在动手术之前呢，一定做 ultrasound 的。他们做 ultrasound 发现到，哎，你的发炎又没有了哦，你的胆囊又没有石头了哦，很干净哦，很健康哦，哎。这样你觉得这是好消息吗？如果你觉得是好消息的话，你给我打三条吧。好、啊，三条吧，好消息对不对？啊，很好的消息上来，我很开心哦。但是他后来跟我讲一句，我把它切掉了。我就愣在那边，我说什么意思？你切掉了？医生不是说 ultrasound 了之后你的胆囊没事，没有胆石，什么都很健康，没有发炎，什么都没有的？他讲是啊，你切掉了。
哦，是，我切掉了。这样我就问他，你不介意的话，我问你，可以告诉我为什么吗？他就讲一句话，不要问。So，他不叫我不要，我要尊重他的事情吗？我讲不要问，我就不问了。但是后来我还是有 WhatsApp 他，问他，请你可以真的告诉我为什么你把它切掉？你明明好好的，你为什么切掉？你明明看到很清晰的知道你的大脑没有事的，没有发炎，没有石头，为什么切掉？他还是一句话，请你不要再问。所以我从此就不问了。所以我到现在还没有答案，为什么这个人明明很清晰的测了爷爷之后没事的，而他真还是把它切掉？我不明白啊，但是我就跟你们分享。就当做是我来跟你们分享这个很奇葩的一个主题啦。好，第三个，我也帮一些组织，就是那些直销组织推广。给其中一个组织呢，是一个非常庞大的卖水的，给卖水的。那时候他们也是在跟我学习，我用一个仪器叫 QRMA，是能量检测机的，然后检测到哇，他们全部的那个脂肪肝很高很高啊，记得啊，脂肪肝很高就肯定是胆石全部卡在里面，胆囊也受到影响了的。Okay, 一定是有联相关的，所以呢，我想哦，来你们可以做肝胆排毒之类，他讲不可以，我们这个直销公司是不可以推其他产品的。他讲你有第二个方法吗？反正他们的水是很棒的。Okay, 我讲唯一的选择呢就是喝椰油，但是一天喝5汤匙的椰油。Okay, 他们每个人都是红的哦，脂肪肝都是红的，知道吗？不是黄的，不是蓝的，不是青的，是红的，而且是领袖级的。应该有10个里面有7、8个都是这样的，因为他们贪吃嘛，吃的方法不对嘛。所以我讲 OK 好，条件呢就是请你们大量喝水，加上喝椰油，最好是5汤匙以上。他们喝完了之后，30天过后跟我分享好消息，好消息，我们的红血会变蓝色。所以问我可以吗？是 body fat、liver fat，正式来讲是叫 liver fat，不是 body fat，body 是 visceral fat，累积在我们的器官里面，针对性的是你那个肝包了油，叫做脂肪肝。而且他们通常是一就是你喝酒有脂肪肝，一就是你吃太多的高糖分，然后把它包油了的啊，尤其是糖的问题，还有就是那个什么 carbohydrate，就是 refined carbohydrate 问题，说脂肪包着那个肝，我们叫做 liver fat，不是 body fat，liver fat 啊，现在全世界已经宣布了的，每5个地球人有一个是叫做。Non-alcoholic liver fat，马来西亚更可悲，每3个人就有一个是有脂肪肝，所以为什么马来西亚是最肥胖的，亚洲最肥胖的一个国家，然后我们有很多人洗肾都是跟 liver fat 有关系的，啊，说喝椰油，OK，这样我解答你疑问了吗？会，好，喝椰油哈，记得啊，MCT 100的话就从茶匙开始，但是一定要加量的。你要短短里面把它搓掉，为什么？你要记得，胆石不是石头来的，胆石是胆固醇来的，它是油的。油是因为是个很好的碱体，任何肮脏东西把它包在里面，我不用担心其他东西来侵犯它。因为油的东西你摸在手里面你都不爽的嘛，所以你看很多人是不会去刻意去搞那个油的。所以为什么我们胆囊里面，给我们的肝里面都是存档的这个胆石？胆囊只是一个垃圾桶，胆囊发炎是很正常的啊，胆囊会有很多石头也是很正常的。但是更可悲的是胆囊阻塞，那个胆管我们叫做 duct，有很多胆泥哦。普通人可以喝椰油啊，每一个人都要蔗油的啊，有机会什么都要喝好油啊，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根本身上没有好油，有坏的油哦。SF，喝椰油是很正常的，你可以每天喝1茶匙、2茶匙、1汤匙椰油是很好的。啊，就好像你问我什么东西，我都是用椰油，没有话就是用 GHE 主食啊、主菜啊，我们都是用椰油的。当然，主菜有主菜的椰油啦，喝的有喝的椰油啦。主菜的油叫做 distill cooking coconut oil，distill 就是蒸馏性的，比较耐放的啊。好，还有其他疑问吗？SK 老师，我要问。来，请问。SK 老师，我要问是。啊，我胆汁啊，它嗯，醋很少啊，要吃什么东西好的油给哦，它产生多一点胆汁？就喝好油咯，要喝好喝的油，好油啊。肯定啊，因为你要胆汁的话，每一天晚上或者是随时随刻，只要有需要胆汁的存在，我们的身体是放弃600 ml 到1100 ml，就是1.1公升的胆汁，尤其是在晚上的时候，它的量数可以甚至高到1.5公升的。问题条件是你一定要喝好的油啊，才会刺激那个胆囊
那个干涉那个胆汁啊。然后不会说会什么干包油吗？我们现在是干包油，就是因为坏油吗？没有好油吗？给来，我用一个简单例子啦。我们驾车，我们的引擎一定要放黑油。黑油的目的呢，就是要滋润我们的引擎，不要给它摩擦，过度摩擦才会烧起来，会热会烧起来的嘛。所以里面有黑油吗？想象下，如果手放在黑油里面拿出来，我要洗手，你用肥皂洗是洗不干净的。这样你要什么？你需要用汽油、电油来洗的话才洗干净的。所以你想象下，你想象那个引擎就好像你干包了那个油，你怎样用肥皂洗都洗不干净的。你要什么？你要用好油啊。所以椰油是其中一个非常好的油，可以溶掉那个坏的油，可以明白吗？因为这我这次去验的时候，我验到我的肝的指数很高。没有，肝的指数很高和肝脂肪很高是两回事哦，你要讲清楚哦。你的指数是讲什么？你是讲 ALT 呢，还是什么 ASD、SGOT 不同的哦？脂肪肝是脂肪肝，两个啊，很高就是你肝油、ALT、啊，那个是你的肝功能降低了的。肝脂肪是肝脂肪哦，肝脂肪是肝包了，你的肝包了油哦，包了一层很厚的油哦，因为你的肝本来应该设胆汁把这些油化掉，但是问题现在肝没有办法放射胆汁，是因为里面给它是好的油，坏的油是做不到的。再可悲更可悲的是，因为大家现在的主菜都是用塑料里面装的那些花生油，而打了 hydrogen 的，我们叫 hydrogenated oil， 用一个另一个名称来简称叫做 trans fat。哦，这样啦，我们是我这样是要两个什么 ALT 还是 A 什么 SGOT， 那个不是重点啊，重点你喝椰油你可以看到很大的改变的，因为你的肝里面除了没有酵素、那个、没有酵素之外，还有你累积了很多胆石，超过三十岁的人没有做过排毒的人，肯定你的肝里面有存档了10000颗的胆石。ASD 比较重要还是 ALD 比较重要啊？ SGOT 比较重要，但是那个不是重点啊。ASD 比较重要，没有没有 SGOT。哦，这样啊。嗯，就是我看到我验的指数是它 ALD 很高。是啊，你肝还有胆软有问题吗？也不可以讲有问题啦，就是他要你先去处理啦，你要排肝毒咯，清理你的肝哦，就是不懂是吃到什么了，然后他讲要吃苦的东西呀、啊。是啊，吃多点苦瓜，吃点穿心莲，最要紧是排毒咯。哦，这样啦。越苦的东西越好咯。Okay， 好的，谢谢。越苦的东西越好咯。你吗？如果你是讲自然的方法，老师，苦丁咖啡吗？啊？苦丁茶，苦丁茶可以，苦丁茶可以啊，越苦的越好啦，越苦就越好。OK， 好的，谢谢。啊，不客气啊。Is it better drink at night？ 是，但如果你们也有的话，其实早上喝也可以，晚上喝也可以。最主要的话就是你要让你的肝有机会设胆汁就好了。对，还有什么疑问吗？老师啊，好，来 ，Selina， 那我没有胆了的又怎么呢？我割了胆了。你是切了的是吧？哦，切了的哦。哦，来，切了的话，现在就是你的胆汁，放弃胆汁就很大挑战，所以你切了胆染的人，通常会比较容易累。嗯，对。Okay？ 然后吃很多油的东西，就整天泻肚子，没有办法的，因为你的肝已经没有办法把胆汁送到你的胆染了的。胆软本身就是一个垃圾桶，它虽然很小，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器官，所以为什么有中国人讲肝胆相照嘛？所以胆软本身就是把肝里面的胆是送去胆软，从胆软那边再从大肠那边排泄出去的。但是肝没有胆软本身也是要装油，好油坏油它都装在里面，靠胆汁跟它融化掉哈。因为你要记得，胆软里面也是鼓吹我们讲 vitamin A、D、E、K。可以，他们这维他命可以用油溶性的方法去吸收它，所以才会吸收的。给、okay ，等下我告诉你处方啊。再来最后一个呢，就是胆汁这样多，放在胆软这样小，该什么？它就有多余的胆汁，就要去我们的大肠里面把那些坏的菌把它干掉，
什么意思呢？因为胆汁是非常非常高碱的一个液体，所以你看为什么以前的老人家，好，我们讲回老人家，以前的老祖宗讲，哦，小朋友受到惊吓，我们要安神，我们就给他吃很多珍珠粉啊，或者给他吃熊胆，就是这个原因，因为熊胆里面是很高碱的，它吃下去你会觉得很舒服的。讲白一点呢，它就是很高的氧气，让我们的身体可以输送下来。当然今天我不鼓励人家喝熊胆啊，还是什么胆都不要吃，因为它吃的已经是不自然了的，很多都是有毒素的。OK， 我们靠自己身体是最好的方式。所以摄胆汁很重要的，有胆汁你的身体的消化系统，包括你的血糖啦，你的消化系统啦，你的小肠大肠啊，都可以用胆汁来跟它综合掉的。如果你没有办法摄胆汁啊，这样你身体就开始出现了很多不同种类的状况，针对的还是跑回那个肝。处理处方呢，就是一定要做肝胆排毒，第二呢就是喝大量的水，第三呢一定要让我们胆石里面那些油一定要跟它综合掉。所以喝好油是必然，是必须要知道怎样做的。当然另一个呢，就是要喝很多很多的益生菌，让益生菌帮我们做工，好过用我全部身体的器官来去打工，用它的资源来去做那个工。益生菌就有这个特点哦。啊，好，来跑回啊，沈令刚你讲的问题哦。很不幸的话，因为你把它切掉了的，这样是不是代表说你不用活？不是，你要做的东西呢，就是你要敲胆经。什么敲胆经呢？就是你的大腿的外侧，大腿的外侧，你敲你的那个。你不清楚的话，你上网找打胆经，敲你的胆经来刺激，哦，刺激你的那个胆的那个能量还是在照常的操作，只是它没有地方可以存胆这个胆石。第一个，第二个，你还是要吃继续吃好的油。好的油盖我们讲的椰油咯， MCT 100咯，或者你吃 G 咯，所以你从此煮的东西要特别小心，用比较好一点的油，让你的肝少负担。第三个，你一定要补助很多 Vitamin A D E K 的， Vitamin A D E K， 尤其是 K， 为什么？你切了胆囊，就算你的 Vitamin K 没有办法吸收，变成你 Vitamin K 吸收不到，你要吃益生菌了的，你要吃多点那些发酵的食物了的，因为你需要有 Vitamin K 结合 Vitamin D 来制造漂亮的骨头，否则的话你会觉得你身体越来越松越来越累了。 OK OK 吗？ OK OK， 谢谢、啊、要照顾了，可以照顾的，不用担心的啊，只是没有办法之下已经发生了，就要想办法怎样去平衡它，重点是要平衡、啊、平衡。还有你吃的饮食习惯呢，要注意一下，尽可以的话是比较碱性的食物啦，就是吃什么东西就尽量吃多点姜哦，吃多点黄瓜，吃多点高碱性的啊，不要太甜的东西，都可以让你的身体的负担减少。OK， 谢谢老师。好、okay 啊啊，不客气。还有其他问题吗？OK， 如果真的没有其他问题的话，我先把麦克风交给阿 Ken， 我们会在群组里面啊 ，Ken 可能你要给我们link那个群组，欢迎你们进去我们的群组，但我们会宣布很多活动，最主要、嗯、最主要的话，我们会先导是在群组里面鼓励你们踊跃参加，如果没事的话就晚安哦。 Ken 我交回给你。好好好，来，谢谢 SK 老师。来来，如果还没有进群的朋友哈，你可以联络我哈，这个是我的电话号码，我会加入你们进群的哈。还有呢，就是说如果9月16号你们有兴趣，会在第一点个蹦，我们会发在群里面哈，地址，然后是要报名的，记得要报名哈，因为 SK 老师刚才有讲的哈，需要一点材料哈，需要报名哈，如果没有报名、你直接去了可能不放你进去了。哈哈 OK， 来今天哈非常棒的一个主题就是呼吸，真的好好去呼吸哈，运动完过后哈，学习讲呼吸哈，真的能帮助哈，刚才阿昌也提到哈，真的一个只是一个呼吸能够帮助我们更调养我们的肺功能之外呢，就更大给我们的就是能量哈。来，好了，谢谢大家陪伴我们九点多哈，我们下个星期见好不好？感恩大家，晚安，拜拜。晚安。再进去了了哈，来，还没有进群的朋友，你们可以进群哈，我给大家少许时间。OK， 晚安。